师父每日佛言佛语，转凡成圣。学佛学什么？如果从人间的角度来看，佛就是人世中人格、福德、智慧最为圆满的人。我们在世间，首先做人要有人格，要有福德，更要有智慧。所以学佛，首先要修身立德，道德品行为上。要从一个颠倒梦想的凡夫修成一个品行高尚的圣人，并要纠正累世的无明烦恼，要将自己过去所有的恶全部转成善，不但要转，而且要忏悔，对自己所有的错误要有个认识，用现在的话讲叫转染成净，你才能先由一个人变成一个圣人，叫转凡成圣。解脱苦难方自在，救度众生消业债，颠倒梦想需改变，贪嗔痴慢需切断。世上快乐的定义，从不同角度来讲，有不同角度的快乐。如果从人的角度上来说，快乐就是吃喝玩乐；如果从佛法上来讲，快乐就是没有烦恼，没有悲伤，脱离了人间的一切障碍，消除了业障，那才是真正的究竟快乐。这种快乐是没有忧伤的快乐，是从心底得到的法喜和法乐。这种快乐根本不是吃喝玩乐能够得到的。多少人在一边玩的时候一边哭，一边想着自己烦恼的事，玩也玩不畅快。多少人在吃饭的时候边想着自己即将要去参与的那些痛苦事情。多少人喝酒是因为烦恼，多少人快乐是建立在别人的痛苦之中。这些是人间的吃喝玩乐，而佛性的快乐，那就是没有了烦恼，没有了争吵，去除了自己的忧郁、恐惧和别人对你的毁谤。吃喝玩乐虚幻梦，短暂逍遥迷惑中，欲望一时得满足，很快烦恼让你哭。首先要懂得，人的业力会在你的一生的生命当中一直让你痛苦不堪，犹如一个小孩子一出生就动过心脏手术，他可能一辈子就带着这个痛。有的人一生出来父母就离婚了，他可能一生就要带着这些悲伤活着。这些都是人间的苦难，如果我们不把这些业障消除，生命就会污浊不堪。师父曾经讲，如果业力是一滴墨汁，滴在一个盆里，整个盆会被染黑，但是只要你将这滴墨汁放入大海里，会瞬间消失。而学佛人不断地为众生付出，帮了别人也消除了自己的业障，犹如将自己的业障消除后归入大海。这种看不到的快乐，不是人间那种吃喝玩乐一时的满足所能得到的快乐，而是你活在无尽的包容、付出和慈悲带给你永久的法喜。无明烦恼须结障，转恶成善是为上，转凡成圣对上苍，一世修成断沧桑。修心就是修的你这颗心，让你转恶成善，转染成净，转凡成圣。什么叫转？转就是变化。这个世界你不向前走，你就会被别人甩在后面。这个世界你只有进步，才不会退步。你就是停滞不前，你也在退步，因为别人都在往前走。你的品行高尚，心地善良，就是你修成佛的根本。所以学佛人根基非常重要，我们度人也是一样。一个没有学佛的人，就是根基和缘分浅薄，就会没有福德之相。我们做人要顶天立地，坦坦荡荡，光明磊落，心底无私天地宽，人心与天地相合。这是世儒道共有的修真果地，世儒道共有的入世修真的真谛。明真理便无我，此乃圣人；业不消求欲望，此乃为人。包容付出无人忌，品德高尚人欢喜。学佛先要学做人，人成才能即佛成。